一个自然而然的晴天，我想要带你去海边，去留住这个瞬间，在来不及挽回之前。嗨，我是 Iris， 我又回来啦。这次呢，我要和我男朋友还有他的朋友一起去第一次自己的自驾游。我们要在纽约周边把周围附近的这一圈都玩个遍，然后打卡。所以说，跟着我一起来我们的旅行吧。今天我们第一天，我们去的是六旗。之前去过，但是之前没有录视频，然后这次就想说一定要把它记录下来，那就跟着我一起去吧。最近一段时间我过得有点不堪，刚结束了持续的加班，昨天晚上喝酒到太晚，闹钟响了1万次才敢爬起来。我们准备了一点紫菜包饭，吃一点点咸。然后我已经吃过了，现在这边涂防晒。天气还可以，今天。现在去检票啦。继续充实而又永不的循环。Thank you。早了1秒，嗨起来！虽然我什么也不做，但是我要嗨起来。这就是我这次用的胶片相机。这是我之前玩的这个，我当时一进来玩了这个之后，我就不敢玩了。这个它坡度很大，你看它这个坡度这么大。啊，曾经的我是真勇敢。现在我们先做个这个热个身，都是小孩子的这种。我不会连这个都叫吗？那我看看。可还是不想放手，何时才去寻找你所说的自由？我爱这样的生活。做完了，还是懂，我就做这一下，我就已经流汗了。我真的是做不了这个过山车。我以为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东西，结果就这样，我都已经叫了几声了，哎。但是我觉得这是我的极限，我还可以再做一次这个。What's next? What's next? 小周系的前站报道，我来给你们看看这个是从哪里怎么做的。这个来给你们看看这个过山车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况。它这个难度虽然是中等吧，但是我觉得我是不行的。刚刚那个小孩在那边淋这个小水桶，然后淋的都湿的，然后走得很开心。现在这里买快餐吃，已经满头都是汗了，好热今天。一个培肯14，这个刚刚吃好了饭，我妆已经斑驳了，还会有这个磨皮稍微的看不出来一点。你看，我自动，因为我刚刚前面就是坐那个小火车，然后尖叫，结果你看我的上眼线自己把它印出了个下眼线来，变成这样子的眼妆了。我们现在呢去玩一玩那些什么飞镖呀，然后投球啊、游戏厅啊这些的项目。投球。这个游戏单杠。男朋友要帮我拍照，跟我一起上这个。强行开心，为了拍照不顾一切手段。它还是会摇的。翻滚！这海盗船也太恐怖了。
想到开始吗？没想到我今天竟然赢了这一个，通过我的技巧以及我的运气，超大。看我们那些票票换了一个小猴250，还有2个糖。小猴坐大龟上。今天的游乐园之旅结束啦，现在出门，看我这只大龟还抱着它，好累啊！今天感觉虽然没有玩很多，但是因为挺热的嘛，然后又一直流汗，但是就经常会有一些意外惊喜，还挺开心的，整体还是挺开心的。现在就我们准备去，可能买点东西吃，也可能直接先去入酒店，其实就是宾馆，其实就是那种旅馆了。因为我们住的地方是沙滩附近嘛，所以那边酒店都没有说那种很高档那种，就是那种普通的旅馆。带着去啦。哇哦！电视带有这个欲望都市，好高清哦！哇，早上起来景色真好。等一个自然而然的晴天，我想要带你去海边，去留住这个瞬间，在来不及挽回之前。我们现在在沃尔玛，这是每个男生的 dream car， 这是我们带过来本来想充气的那个，买的这个游泳池。终于把这个弄好啦，它是这种彩虹的感觉。余晖消失之前都不算终点，曾经的欢愉以后所有的幻想已经太遥远，被我们留在身后的时间，划过发尾的指尖。很有那种赛博朋克的感觉。错了，对，确实哈，有那种感觉，未来的感觉。这边是洗手间，就很干净，然后还有个这个沙发床。嗨，现在是我的脑门在跟你们讲话。我们点了外卖当晚饭吃，然后现在在酒店里看综艺。别说话，我们的外卖到啦。一边吃这个一边看顶楼，香香。香香。Hello， 今天我们的行程是在这个很大的这个美国梦这个 mall 里面转看看，因为今天这是第一次来这里，就听说这里很大嘛，然后我们今天都在这个周边，就想说今天来这里逛一逛。这很像那个动森的博物馆馆长，好可爱的小猫啊！这个很复古哎，这种感觉的。这鞋子哎，啊！
哇，这里还有升级版的，天呐！这边就是水上世界了，就有点像国内万达的感觉，但是他们可能还在开发，所以就还很多店都没有开。可爱的小绵羊，这个捧着屁股的椅子，室内滑冰场，水上乐园，这是什么鬼？这是，骑上我心爱的小花瓣，好突兀，好突兀的一个。这里就是逛街的那些店了，都是我们常见的一些高阶的牌子。这里还有一个室内花园，假的兔子，假的兔子。哦，Animal Crossing。这是头套吗？怎么都这个样子了？咦，它怎么这个样子？它好像是自己 DIY 的，也可以把棉花塞在里面的。哦。它这个是一个 workshop。哦。好可爱，应该可以给娃娃穿上这个衣服。一个这个，哒啦，还有这几个选项。我觉得这个最可爱，看看什么样的吧。哦，挺好看的耶，很精致哎。你们看，跟盒子上一模一样哎。我们还以为它可能会很劣质，但是它没想到和盒子上一模一样，好可爱哦！这个才10块钱，买对了！耶吼！来到了一个这种创意这种工坊，就跟国内那种涂颜色的很像。还有滑雪场，你们看，这很像你这个气成那样。发现一个生气小章鱼，它怎么气成这样？主要是它反面怎么还是在生气？双面生气章鱼。混不好了，我的手可以有多少东西？2部手机，袋子，小指还要勾一个袋子。这是我们的早餐。1、2、3楼都是那种办理 check in 还有停车场的地方嘛，然后4楼呢是更衣间，还有就是休息室，然后5楼呢就是像蒸桑拿这样的地方，6楼是餐厅，然后7楼的话是无边泳池，是这样子的。Oh, I'm so happy. We have been having this. I can't believe what God has done. 我们在餐厅。哎，但其实中国时间7夕，我们在这边我们的午餐看的还挺不错的。
Life is Asia, the meaning over me. 老李 could have not been done without you, convinced the one that's so very